者洪素金台北报道，白嘉启和王建富两人情况到底是胡瓜惊人一语吓坏众人。本周名是台湾 Number One Taiwan NO。一主题是逝去的爱，胡瓜解释逝去的爱就是已经是过去式也无法挽回的爱情，更开玩笑表示就像王建富和白嘉启两人之间就是逝去的爱，惹得白嘉启连忙解释说才不是，我们是五云的爱，可爱模样着实逗笑现场观众。白嘉启除演戏也主持民视提供明星卫冕者杨倩时，本周选唱黄以玲的失恋语，秀兰玛雅也大赞杨倩时的高音很优美，就连严格的评审长丁晓文也说，即使没有才艺表演，杨倩时也是场上选手唯一一位让人觉得唱在剧情里，光听声音就很有画面的人。胡瓜左愧白嘉启右和王建富是逝去的爱，明视提供只是之前看了许多杨倩时的华丽表演，这次只是单纯唱歌，胡瓜忍不住问没有搭配表演会不会觉得很空虚，白嘉启也开玩笑说觉得空虚没关系，我和瓜哥刚好服装和你很搭，可以直接当你的舞裙。杨倩时听到立刻发问，那可以来点激情戏吗，笑倒众人。杨倩时演唱表现优异，明视提供。